我是来自外星的狼人，来到地球后意外怀了孕。这人可真惨，一个人大着肚子，家里男人也不知道陪着。我就是男人，怀孕了他老婆都不管他，哪像我老公天天陪我。现在丧偶式育娃还真是常见呢。老公，我鞋带开了。老婆，我来帮你。别在这虐狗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天啊，小雨要给我系鞋带了，这还是我第一次。来，你也给我系鞋带。宝宝正在踹我。哇哦，我感受到了，两只小脚正在踹我。淘气。小雨，你也来听听。好像有四条腿在踹我。你难道怀了四条腿的孩子？那是双胞胎，你一点也不在乎。神经，你别跑啊，别动了胎气。